北山，小雅，古风之时，至彼北山，颜彩齐齐。斜斜世子，朝夕从事。王室迷故，忧我父母。普天之下，莫非王土；绿土之滨，莫非王臣。大夫不君，我从事独贤。四母蓬蓬，王室棒棒。家我未老，先我方将。履历方刚，经营四方。或艳艳居兮，或尽瘁世国，或夕掩在床，或不以于行，或不知教号，或惨惨渠劳，或七尺言养，或王室央长，或战乐饮酒，或惨惨未就，或出入封邑，或迷事不为。吴江大车，小雅，古风之时。吴江大车，指自晨曦。无私百忧，指自其息。吾将大车，为臣明明。无私百忧，不出于窘。吾将大车，为臣庸兮。无私百忧，指自重兮。小明，小雅，古风之时。明明上天，照临下土。我征卒兮，至于郊野。二月初极，宰离寒暑。心之忧矣，其独大苦。念彼供人，涕零如雨。岂不怀归？为此罪古。昔我亡矣，日月方除。何云其还？岁欲云没。念我独兮，我是孔树。心之忧矣，但我不暇。念彼供人，眷眷怀故。岂不怀归？为此浅怒。昔我亡矣，日月方傲。何云其还？正是欲促。岁欲云没，采萧或疏。心之忧矣，自宜依期。念彼供人，星言出宿。岂不怀归？为此反复。嗟尔君子，无恒安处。静共尔位，正直是与。神之听之，是古遗女。嗟尔君子，无恒安息。静共尔位，好事正直。神之听之，戒而景服。古中，小雅，古风之时。古中江江，淮水汤汤，忧心且伤。疏人君子，怀允不忘。古中皆皆，淮水斜斜，忧心且悲。疏人君子，其德不回。古中伐高，怀有三州，忧心且轴。疏人君子，其德不由。古中亲亲，古色古琴，声庆同音。以雅以难，以乐不见。楚辞，小雅，古风之时。楚楚者辞，言抽其疾，自惜何为。我亦属季，我属于雨，我季亦易。我苍季盈，我雨为易。以为九十，以响以四，以驼以右，以戒景福。挤挤呛呛，斜耳牛羊，以往征长。或褒或哼，或似或僵。注记于方，四世孔明。先祖是皇，神保是祥。孝孙有庆，报以戒福，万寿无疆。直窜气气，为祖孔硕，或繁或志。君父默默，为斗孔树。为宾为客，献酬交错。礼仪促度，孝语促祸。神保世格，报以戒福，万寿优作。我恐难矣，事礼莫迁。恭祝至告，卒赖孝孙。别分孝嗣，神事饮食。不尔百福，如己如是。祭其祭祭，祭匡祭赤。永熙尔吉，十万十亿。礼仪祭备，钟鼓祭戒，孝孙卒位，恭祝至告，神具罪旨，皇师载起。古中宋诗，神保玉归。诸宰君父，废彻不迟。诸父兄弟，备言宴思。乐具入奏，以随后路。尔尧祭将，莫怨俱庆。祭罪祭宝，小大其首。神事饮食，使君受考。孔惠孔时，为其尽之。
子子孙孙，勿替隐之。信南山。小雅，古风之时，信彼南山，为与殿之。云云原席，曾孙田之。我将我礼，南东其母。上天同云，雨雪纷纷，一枝以麦木。既忧既卧，既沾既足，生我白骨。将意意意，暑季郁郁。曾孙之色，以为九十。必我师宾，寿考万年。中田有庐，将邑有瓜。是包是租，献之皇祖。曾孙寿考，受天之护。既以清酒，从以兴母，享于祖考。执其鸾刀，以起其毛，取其血疗。是征是响，别别纷纷。四世孔明，先祖是皇。报以戒福，万寿无疆。夫田，小雅。夫田之时，捉彼夫田，遂取十千。我取其臣，使我农人。自古有年，今师南亩，或云或子。暑季泥泥，忧戒忧止，争我毛氏。以我其名，与我西洋，以设以方。我田既脏，农夫之庆。琴瑟击鼓，以御田族。以其甘雨，以戒我祭蜀，以鼓我侍女。曾孙来止，以其父子。夜彼南亩，田郡至喜。攘其左右，长其直否。何益长亩，忠善且有。曾孙不怒，农夫克敏。曾孙之驾，如辞如梁。曾孙之语，如砥如金。乃求千丝苍，乃求万丝香。暑季稻粱，农夫之庆。报以戒福，万寿无疆。大田，小雅。辅田之时，大田多甲，祭种祭戒，祭备乃是。以我坛寺，处宰南亩，剥绝白骨，祭庭且硕，曾孙示弱。祭方祭早，祭坚祭好，不狼不有。去其名腾，及其毛贼，无害我田志。田族有神，秉庇炎火。有眼戚戚，星雨齐齐。与我公田，遂及我私。彼有不惑志，此有不廉字。彼有遗柄，此有治岁，依寡妇之力。曾孙来止，以其父子。夜彼南亩，田郡至喜。来方阴寺，以其星黑，与其暑季。以享以祀，以戒景福。沾彼洛矣。小雅。夫田之时，沾彼洛矣，为水泱泱。君子制止，福禄如辞。袜革有事，以作六师。沾彼洛矣，为水泱泱。君子制止，秉本有弊。君子万年，保其家室。沾彼洛矣，为水泱泱。君子制止，福禄既同。君子万年，保其家邦。长长者华。小雅。辅田之时，长长者华，其叶徐兮。我构之子，我心写兮。我心写兮，是以有欲处兮。长长者华，云其黄矣。我构之子，为其有章矣。为其有章矣，是以有庆矣。长长者华，或黄或白。我构之子，成其四落。成其四落，六配沃若。左之左之，君子宜之。右之右之，君子有之。为其有之，是以四之。桑户。小雅。夫田之时，皎皎桑户，有应其语。君子乐须，受天之护。皎皎桑户，有应其灵。君子乐须，万邦之平。知平之汉，百辟为县。不急不难，受福不纳。四公其求，执酒思柔。比交匪敖，万福来求。鸳鸯。小雅。辅田之时，鸳鸯于飞，避之罗之。君子万年，福禄宜之。
鸳鸯在梁，及其左翼。君子万年，宜其遐服。乘马在厩，催之莫之。君子万年，福禄爱之。乘马在厩，莫之催之。君子万年，福禄随之。魁变，小雅。夫田之时，有魁者变，实为一合。而酒既止，而肴既佳，岂依一人？兄弟匪他，鸟与女萝，失于松柏。未见君子，忧心意意；既见君子，恕己说意。有魁者变，实为和妻。而酒既止，而肴既食，岂依一人？兄弟俱来，鸟与女萝，失于松上。未见君子，忧心秉秉；既见君子，恕己有脏。有魁者变，实为在手。而酒既止，而肴既富，岂依一人？兄弟生旧，如比于学，先即为限。死丧无日，无己相见。乐酒今夕，君子为宴。车匣，小雅。府田之时，见官车之匣兮，思鸾妓女士兮。匪既匪可，得因来阔。虽无好友，试宴且喜。一比平林，有即为交。臣比硕女，令得来交。试宴且欲，好而无赦。虽无止酒，试饮数几。虽无佳肴，试食数几。虽无德与女，试歌且舞。至比高冈，奚其作心？奚其作心，其业徐兮。先我构耳，我心写兮。高山仰止，景行行止。四母非非，六配如禽。构耳新婚，以为我心。轻盈，小雅。夫田之时，盈盈轻盈，止于凡。启地君子，无信谗言。盈盈轻盈，止于极。谗人罔极，交乱四国。盈盈轻盈，止于真。谗人罔极，构我二人。宾之出言，小雅。府田之时，宾之出言，左右置之。边斗有楚，遥何为侣？酒既何止，饮酒恐邪。钟鼓既射，举愁意意。大侯既抗，公使私章。射夫既同，献耳发功。发比有的，以其耳绝。乐舞声鼓，乐既合奏。争看列祖，以洽百里。百里既至，有人有邻。息耳唇鼓，子孙齐战。齐战曰乐，各奏耳能。宾宰守愁，世人入右。卓比康绝，以奏耳时。宾之出言，温温其功。其未醉止，威仪反反。约既醉止，威仪翻翻。舍其作谦，吕武先先。其未醉止，威仪异异。约既醉止，威仪异异。是约既醉，不知其志。宾既醉止，宰号宰挠。乱我边斗，吕武戚戚。是约既醉，不知其由。策辩之额，吕武缩缩。既醉而出，并受其福。醉而不出，是为罚德。饮酒恐家，为其令仪。凡此饮酒，或醉或否。既立之间，或左之使。彼醉不脏，不醉反耻。事物从未，无比大待。匪言勿言，匪由勿语。由罪之言，彼出同鼓。三绝不食，省感多诱。余早，小雅。余早之时，余在再早，有班其手。王在再稿，岂乐饮酒？余在再早，有身其尾。王在再稿，饮酒乐其。余在再早，依于其仆。王在再稿，有纳其居。采书，小雅。余早之时，采书采书，匡之举之。君子来朝，何惜于之？
虽无与之，路车乘马，又何与之？旋滚即辅，必废健全，言采其勤。君子来朝，言观其齐，齐齐辟辟，孪生会会。载参载祀，君子所戒。赤服在骨，邪服在下。比交匪书，天子所愚。乐之君子，天子命之。乐之君子，福禄深之。为作知之，其业蓬蓬。乐之君子，奠天子之邦。乐之君子，万福攸同。平平左右，亦是律从。泛泛扬州，福喜为之。乐之君子，天子魁之。乐之君子，福禄皮之。悠哉悠哉，亦是利矣。角弓，小雅。鱼藻之时，星星角弓，偏其繁矣。兄弟婚姻，无须远矣。尔之远矣，民须然矣。尔之教矣，民须效矣。此令兄弟绰绰有余，不令兄弟交相为欲。民之无良，相怨一方。受爵不让，至于以私亡。老马反为驹，不顾其后。如食一玉，如啄孔渠。无教挠生木，如徒徒父。君子有徽游，小人于熟。雨雪飙飙，见现约消。莫肯下移，是居楼郊。雨雪浮浮，见现约流。如蛮如毛，我是用忧。挽柳，小雅。鱼藻之时，游玩者柳，不上溪焉。上帝甚岛，无自溺焉。彼与敬之，后与及焉。游玩者柳，不上弃焉。上帝甚岛，无自债焉。彼与敬之，后与卖焉。有鸟高飞，亦复于天。彼人之心，于何其真？何与敬之，居以胸襟。都人士，小雅。鱼藻之时，彼都人士，狐裘惶惶。其容不改，出言有章。行归于周，万民所望。彼都人士，台立姿搓。彼君子女，愁直如发。我不见兮，我心不说。彼都人士，充耳嗅食。彼君子女，未知隐疾。我不见兮，我心怨结。彼都人士，垂戴而立。彼君子女，卷发如钗。我不见兮，言从之脉。匪衣垂之，戴则有余。匪衣卷之，发则有余。我不见兮，云何须矣？采绿，小雅。鱼藻之时，中朝采绿，不盈一居。羽发屈菊，薄言归目。中朝采兰，不盈一丹。五日为期，六日不沾。之子于兽，言唱其功。之子于钓，言轮之绳。其钓为何？为防鲫鱼。为防鲫鱼，薄言观者。黍苗，小雅。鱼藻之时，蓬蓬黍苗，阴雨高之。悠悠南行，赵伯劳之。我任我辇，我车我牛。我行既疾，盖云归哉。我徒我欲，我师我旅。我行既疾，盖云归处。速速谢公，赵伯迎之。烈烈征师，赵伯乘之。原席既平，泉流既清。赵伯有成，王心则宁。席桑，小雅。鱼藻之时，席桑有阿，其业有难。既见君子，其乐如何？席桑有阿，其业有沃。既见君子，云何不乐？席桑有阿，其业有忧。既见君子，得因恐骄。心乎爱矣，遐不畏矣。忠心藏之，何日忘之？白华，小雅。鱼藻之时，白华兼兮，白毛树兮。之子之远，彼我独兮。莺莺白云，漏比兼毛。天不艰难，之子不由。
标尺北流，近比稻田。笑歌伤怀，念比硕人。巧比桑心，养轰于尘。唯比硕人，实劳我心。古中愚公，声闻于外。念子骚骚，是我脉脉。有丘在梁，有壑在林。唯比硕人，实劳我心。鸳鸯在梁，及其左翼。之子无良，二三其德。有贬斯时，履之悲兮。之子之远，比我其兮。绵蛮，小雅。鱼藻之时，绵蛮黄鸟，止于丘啊。道之云远，我劳如何？引之食之，教之会之。命比后车，谓之载之。绵蛮黄鸟，止于丘隅。岂敢但行，未不能屈。引之食之，教之会之。命比后车，谓之载之。绵蛮黄鸟，止于丘侧。岂敢但行，未不能及。引之食之，教之会之。命比后车，谓之载之。护叶，小雅。鱼藻之时，翻翻护叶，采之哼之。君子有酒，酌言长之。有兔厮守，炮之繁之。君子有酒，酌言献之。有兔厮守，繁之制之。君子有酒，酌言作之。有兔厮守，繁之炮之。君子有酒，酌言酬之。渐渐之时，小雅。鱼藻之时，渐渐之时，为其高矣。山川悠远，为其老矣。五人东征，不遑朝矣。渐渐之时，为其促矣。山川悠远，何其美矣。五人东征，不遑出矣。有使白直，征射波矣。月离于毕，比滂沱矣。五人东征，不遑他矣。韶之华，小雅。鱼藻之时，韶之华，云其黄矣。心之忧矣，为其伤矣。韶之华，其叶青青。知我如此，不如无声。臧阳焚首，三星在柳。人可以食，仙可以饱。何草不黄，小雅。鱼藻之时，何草不黄？何日不行？何人不僵？经营四方，何草不悬？何人不矜？哀我征夫，独为匪民。匪似匪虎，绿比旷野。哀我征夫，朝夕不暇。有朋者乎？绿比幽草。有战之车，行比周道。